这里边几张床？ 许下了心愿，你背影沿着长路的遥远，变成我荒芜梦境的真切。心动是少年。

上正常？成你不是排爆吗？排爆是专业方向。特警最本质的工作是维护国家的安定。刀战、枪战、炸弹，我都遇到过。之前你都没说过。有什么好说的？我第一天进去，老队长就告诉我，有些话。 能不告诉家属，最好不要说。除了担心，没有好处。特警这些年，没有一个是不挂彩的。去年有一个新来的小朋友，受训的时候摔伤了腿，还挺高兴啊，扬言。 终是受了伤，敢坦荡荡地说自己是这个中队的人了。 当初你非要去，说什么你都不听，受了这么多苦，真是疯了！大冬天的非要来草原玩，哎，人家都是夏天来，冻了一晚上简直要冻死了。最神经病的是吧看日出，日出个鬼啊你！ 我去喝宋浩水。哎，你不要生气了。哎呀！ 晚上了还看什么日出啊？好，你继续。好好好。哎呀，都是你。跟嫂子吵架了？<唉>除了这个，我也想不出来其他的了。老婆还在热炕头上躺着呢，一个大男人扮演出来能干什么呀？嗯 往那边去，看看。这，哎，哎，等着我呀。这，这。